何的手术呢，它都会有它一定的风险。那如何把这个风险减到最低？刚刚提到了啊，其实还是要有一个好的医生、好的团队，还有术前好好的一些沟通。所谓的沟通的话，是必须要排除掉啊他的一些基本的身体的一些长期的疾病，或者是说他的一些饮食的这些习惯的这些配合。那今天我们提到是说，所谓因为手术所造成的一些伤害，这些是可以去试着去避免，或是可以当碰到的话试着去做治疗的。举例说明，当我们在做取法的时候，我们取法的这个概念，如果我们取的法今天呢它的原本的法量就不多了，我们又把它取太多的法量掉了，那后面看起来就会特别的空虚，这就取过量了。OK， 今天呢第二点就是说，当我们取出来的毛这个中间的过程中间没有好好的去做保护，或者是种上去的这个过程中间呢没有好好的去做一些执行的话呢，那也会影响到我们头发的一些生存。那这接下来就是说我们术后的一些皮肤啊还有毛囊伤口的一些照护等等的，这些呢都必须要跟医生啊的医嘱好好的来做配合。